全身打扮真美丽，是要倒位去？一个隆咚锵咚锵，是要倒位去？喂，查某囡仔，你上哪里去？去飞机上，难怪你也无熟悉，要去倒位，哪有你的代？假奇怪，明明你甲我是同学，哪会无熟悉？拜年真要紧，不过时间真宝贵。我有汽车在那边，愿意送你去。一个隆咚锵咚锵，愿意送你去。查某囡仔，好不好？敢可惜。啊，不要紧嘛。从前做朋友，欢喜过新年，一个隆咚锵咚锵，欢喜过。